开箱阿帕奇直升机，打开箱，拿出飞机，尺寸约48.5厘米。看看机头细节满满，侧面机顶、遥控器、电池、充电器，这是导弹装饰件，还有一把机枪装在机上边。这里边是备用螺旋桨、小螺丝，还有机轮、螺丝刀。长按这个钮开机。好，飞机放平地。遥控器的功能，这个有自动8字飞行、花园飞行，这个有功能定位模式，下边有 GPS 模式，最下边是法航模式，法航。现在绿灯常亮了，可以起飞了。Y8机头启动，好，准备起飞，给油，走。着喽！哎呦我去，太帅了啊！自动悬停，还挺稳的呢。旋转。现在高空悬停，依然悬停，带接法航的，把这杆拨回来，往下拨，法航，开飞机，哎，自己往回拐了，哎，自己回来了，看到没？好，学法航，非常的稳定，好飞，好。准备降落，要平地啊！好，自己就停了。像这样的阿帕奇直升机，大家喜欢吗？